仁者，其为仁矣。不使不仁者，加乎其身。有能一日用其力以仁矣乎？我未见力不足者，盖有之矣。我谓之见也。子曰：人之过也，各与其法。观过，失之人矣。子曰：朝闻道，夕死可矣。子曰：士志于道，而耻恶衣恶食者，贵族以义也。子曰：君子之于天下也，无敌也，无莫也，义之与弊。子曰：君子怀德，小人怀徒；君子怀行，小人怀惠。子曰：放于利而行，多怨。子曰：能以礼让为国夫，何有？不能以礼让为国，独礼何？子曰：不患无位，犯所以立，不患莫己之，求为可知也。子曰：生夫，吾道一以贯之。曾子曰：为。子出门，人问曰：何谓也？曾子曰：夫子之道，忠恕而已矣。子曰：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子曰：见贤思齐焉，见不贤而内自省也。子曰：是父母积谏，见志不从，又敬不为，劳而不怨。子曰：父母战，不远游，游必有方。子曰：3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子曰：父母之年，不可不知也。义者宜习，义者宜虑。子曰：古者言之不出，此公之不待也。子曰：以约失之者，贤矣。子曰：君子欲纳于言，而敏于信。子曰：德不孤，必有邻。子游曰：事君硕，思路矣；朋友硕，思师矣。恭送伦理礼仁第四第二辩。子曰：礼仁为美，则不处人，焉得志？子曰：不仁者，不可以久处。曰：不可以长处乐。仁者安仁，智者利人。子曰：为人者，能好人，能恶人。子曰：苟至于人矣，无恶也。子曰：不以贵，是人之所欲也。不以其道得之，不处也。平以见，是人之所恶也。不以其道得之，不去也。君子去仁，不乎成名。子曰：夫中属之间为仁，造次必于事，颠沛必于事。子曰：我未见好仁者，恶不仁者。好仁者，吾以上之；恶不仁者，其为仁矣。不使不仁者，加乎其身。有能一日用其力以仁矣乎？我未见力不足者，盖有之矣。我谓之见也。子曰：人之过也，各与其法。观过，失之人矣。子曰：朝闻道，夕死可矣。子曰：士志于道，而耻恶衣恶食者，未足以义也。子曰：君子之于天下也，无敌也，无莫也，义之与弊。子曰：君子怀德，小人怀徒；君子怀行，小人怀惠。子曰：放于利而行，多怨。子曰：能以礼让为国夫，何有？不能以礼让为国，如礼何？子曰：不患无位，患所以立；不患莫己之，求为可知也。子曰：生夫，吾道一以贯之。曾子曰：为。子出门，人问曰：何谓也？
曾子曰：夫子之道，忠恕而已矣。子曰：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子曰：见贤思齐焉，见不贤而内自省也。子曰：事父母积谏，见志不从，又敬不为，劳而不怨。子曰：父母战，不远游，游必有方。子曰：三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子曰：父母之年，不可不知也。义者宜习，义者宜欲。子曰：古之言之不出，此公之不待也。子曰：以曰失之者，贤矣。子曰：君子欲纳于言，而敏于行。子曰：德不孤，必有邻。子游曰：事君硕，思路矣；朋友硕，思师矣。公宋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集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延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摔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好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锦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梁弥勒尊。吾皇敕命记下生，周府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今耳刹你常持念，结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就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训示五力香。弟子赵长林，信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将以上诵经功德
公转成，公转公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向于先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回向于母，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女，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济公活济佛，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悲做做主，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祈求争战争止息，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世界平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祈调雨求风顺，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国民安，泰民安，自守自达，世上自世保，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圣昭慈昭阁阁采纳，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然来后当来下生下生弥勒弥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然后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佛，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然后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感谢点恩师领任各位贤贤，后写导读到这里，谢谢，感恩。谢谢丽香组长为我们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感恩组长慈悲啊！还有组长晚安，再见啊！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组长晚安，晚安了，晚安了。